当地时间10月12日，中国外交部表示，美国和英国就近期香港立法会议员资格被取消而发表的言论是不合理的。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称，英美无权评论香港立法会资格问题，列出3点原因。你说的这少数几个国家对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的有关决定妄加指责，第一没有资格，第二没有道理，第三没有市场。香港是中国的特别行政区，香港特区立法会议员资格问题是中国的内政，别国无权说三道四，插手干预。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早前通过决议，允许香港行政部门驱逐被认为主张港独、勾结外国势力或威胁国家安全的立法会议员，而无需通过法院。